天生你叫他脚去洗。脚底。好痛啊！叫你去帮他。嘿。哎，那边有热水哈，那个搬一下，电灯打开。不是要叫人家入戏吗？哦，好酷哦！这样比较帅。小朋友，你看小朋友演得好入戏哦，看哦。小朋友。我是歹徒，先给他一枪吧，吵死了。没有的来拿刀子。你很吵哎，棒。有的歹徒会被小孩子这样的行为吓到。我求求你不要再叫了，好不好？对啊。就大陆那个小女生，求求你不要杀我。对，那个是演戏。可是第一次真的是，前面真的是很好笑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什么事？没有，我们那时候也有演练过，就是那种在教游泳的时候，我们就在教游泳，然后我们就是也要帮同事，就是假装我们要假装自己是小朋友，对，对，然后就装小朋友然后溺水，然后突发状况，其实水才到腰而已。好痛，我快死了。OK， 躺侧的，我会照你的应力负荷来做。OK。舒服吗？我快死了。过于疲劳那种。对啊，后肢啊，后肢。这也是，走路是晃，走路是晃动。天生礼拜课，不能演上面吗？对，有客人2个，1个小时才7点到8点半。就1号跟今天，对不对？今天哦，当然了。这样。昨天就已经叫不到了。哦。那你现在下班要搭计程车啊？对啊。因为我今天没搭到。玩什么？你要玩啊？这个最痛啊。啊？要做了。一叠什么？哦，就是直接插。我要改。我们已经容量太多，照片弄上去太多，所以。来，脚动一动。哇，那个容量那么大，可以录那么久。好了没？好了，那个这件脱掉。他昨天还跟我说要帮我弄整骨剂。来，这样那个脚给你吹，给你踩。好，来，啪啪。有没有带？下次帮他带毛巾呢？脚那边，脸这边。这是从学校直接过来。脚过来。脚过来。把它还过来啊。对。真的。脚过来。脚在老师那边。脚过来。不是，脚在老师那边。对，你要转过来。对。好。我好过瘾。好，手后面。手后面。是啊，会无聊的。好痛啊！他都嘛头昏。对啊，都会头痛。你不是也会偏头痛？就是长短脚啊，他们医生就是拍这里啊。他就没有很严重的。你知道为什么产生那个茧这样吗？
这是你体力特质没错，所以你要晃。反正手慢慢摩擦产生出来的茧。按这嘛，你为什么会晃？睡眠不足，拱，知道不？还会产生那个茧，知道吗？那着力点就变在那。痛了，对，他太痛了。死了。最大多大？高中。有回去教姐姐，姐姐有空就会帮她弄啊。你很忙的话。姐姐哦，跟她讲，她就说她没有空，她读书，受不了，很多借口。痛，不要太痛。你那只脚太歪了。夹着比较不会痛。夹紧。阿姨在看你在笑了。爱叫边叫了，很痛的话他就开始扭来扭去的，人就开始跑，哀蒙哀的。用反手，右手反手。能不能用 Facebook 帮我传拉一拉？快乐岛主。我不懂。游戏呀。我没有玩那个。哦，他没有玩什么电脑游戏。物理治疗师，现在物理治疗师也要做这种事哦。这个还蛮有名的呢。哎呀，我觉得他做的动作都还不错。做一些动作来鼓励人家运动啊。对啊，动一动啊。物理治疗师哦，那以后我也去。好像是去年过年的时候，那时候说什么？哦，马英九他老婆闪到，然后他就做了，然后那时候出来的，我印象最深刻的。不止啊，那更早之前就有。真的。好。健康2.0那时候就有，跟潘怀忠一样啊。那膝盖会痛吗？这个还不错。哇，好痛！那我要把你的人登出。可以啊 ，OK， 没问题。这是蛇。因为现在物理治疗师也要做这种事。以后我会不会有这种？出名的治疗师。这样来在用就会安娜，是，哎，你好厉害哦！他现在没有空，对，他可能会揍你，对，他可能会揍你，对。现在没有了，快结束，没有了。你会做啊？我有全程录影，按完了。对啊。对，你要不要来？按了会长高哦。
你要不要来？看到外面鞋子就翻头就走。哦，你下次来按了会长高，不用买增高垫。真的啊，真的啊，阿冷按就有。不吭声了就走了，真的。然后下次来说，哦，我上次来没人好。有，会抬头挺胸。已经都做好了，因为有时候你175哦。来得及。用完之后变。你有听到声音吗？用完之后会变180。你要不要跟？对啊，阿冷有长高，我觉得他，你要不要跟180讲？好，等一下。等一下，你不要指甲来说。你想要参加长高课程吗？躺正，快 OK 了。可以啊，可以。等一下。好了。等他叫宝给他剪。小黄片。这样还蛮，就是用完之后，我按完了。对啊，我很可以啊。对。不知道，还没讲，没讨论。对啊，怎么了？你要过来吗？叫你要大力一点。他已经做蛮久了。真。帮你们吃了吗？吃了，在里面，东西在里面。自己去找。很少。我不太用电脑玩游戏啦。有时候也是，大学有时候玩那个德州扑克。那个蛮好玩。哦。他的玩法跟什么比较像？啊？他的玩法跟什么比较像？跟什么比较像？对啊。不要。去凑你的牌组，就是你有自己的牌跟一副公牌，公牌有5张，就是牌面上的牌，然后你自己的牌自己还有2张，然后用你的2张跟牌面上的1张牌去凑出你跟公牌之间最胸腔挺起来。每个人都有7张就对了。胸腔挺起来。是吗？每个人都有7张吗？一个人只有2张牌。胸腔挺起。就是不要让这个，就因为你长期握住，你那个好了，越来越不会握，那自然养量就会上来，知道吗？绷着。对，看怎么配成最好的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去跟对方。对方也是这样玩，对不对？对方也是一样啊。他不是从这边一直用公牌跟自己的牌，然后去凑自己的牌组这样子打。挺起来，好，对。回原位就对了。对，在对的位置。1块而已哦，听完100多块。哇，那表示输赢很快的那个。去摸脚趾头。脚趾头翘内。不要。好，你们再去拍。谢谢。啊，再去拍。拍照。